大家好，下面我们一起来学习咳嗽的分症论治与预后调护。我们先来一起学习外感咳嗽。外感咳嗽常见的第一个症型是风寒犯肺。风寒犯肺在临床上，它的主症可以见到咳嗽声重、痰稀、色白，患者往往有气急、咽痒，还可以见到恶寒、无汗、发热、鼻塞、流清涕、打喷嚏、头痛、肢体酸楚等风寒表症。那么这样的病人，他的舌头往往是舌苔薄白，脉是一个浮紧的脉。这样一个风寒犯肺导致的咳嗽，在临床上我们采用的治法是疏风散寒、宣肺止咳。常用的方子是三奥汤和止嗽散的加减。三奥汤是以制麻黄来宣肺止咳，杏仁儿宣肺降气，甘草调和诸药，它适合于风寒闭肺的咳嗽。止嗽散以荆芥、陈皮、桔梗、甘草疏风宣肺，利咽止咳；紫苑、百部润肺止咳，白钱降气祛痰，主要适用于外感咳嗽迁延不愈、表邪未净或郁而复发。在临床上，患者往往会感到咽喉部位痒，而且一痒就作咳，咳痰不爽这样的情况。这两个方子合用，尤其是适合于风寒外束积表、内有肺气淤闭之咳嗽。在临床上，我们还会见到患者出现咳嗽声音发哑、气急似喘，痰呢是一个粘稠的，口渴，会出现心烦或者是身热，这也就是我们平时所说的寒包火症。对于寒包火症，外有风寒，内有火热，治法就应该解表清理。我们可以在三奥汤止嗽散的基础上，加上石膏、桑白皮、黄芩，以解表清理，或者用麻杏石甘汤来加味进行治疗。麻杏石甘汤是呼吸科非常常用的一个方子，这个需要大家好好的把它记住。另外，临床上还会见到咳逆上气、胸闷气急、舌质淡红、苔薄白而水滑、脉浮紧或者是悬滑，大家一看就知道这是属于外寒内饮。一看到外寒内饮，大家马上就想起来用小青龙汤来疏散风寒、温化痰饮。小青龙汤这个方子在肺系疾病当中用的非常多，需要大家呢把这个方子它的理法方药能够掌握得非常的透彻。我们讲外感咳嗽的第二个症型叫风热犯肺。风热犯肺在临床上可见的主症是咳嗽频聚气粗，或者是咳嗽声哑、咽喉干燥、咽痛、咳痰不爽、痰粘稠，或者是痰黏不易咳出，往往会见到咳时汗出，并且见到流黄涕、口渴、头痛、咽痛、恶风等风热表症的表现。他的舌头往往是舌苔是薄黄的，脉象是一个浮硕的脉。这样一个风热犯肺的咳嗽，我们采用的治法是疏风清热、宣肺止咳，采用的方子是吴鞠通温病调变里边的桑菊饮的加减。桑菊饮这张方子，我们在用的时候要用桑叶、菊花桔梗、连翘、杏仁、陈皮、蝉蜕、薄荷。用到薄荷，大家一定要记着，这个药是需要后下，还有芦根和甘草。如果病人肺热内盛、咳痰粘稠或者是痰黄、口渴，喜欢喝冷饮，就需要加上黄芩、知母。如果咽喉痛比较明显，我们就要给它加上射干、马勃、牛蒡子来清热利咽。如果病人
热盛伤了肺经，出现口燥、咽干、舌质红、少苔，我们就可以加上沙参和麦冬等。如果是外受风热、肺热壅盛，或者是外感风寒、入里化热，在临床上出现咳嗽、气促、咳痰色黄、心烦、口渴、身热不甚、舌红苔黄腻、脉滑数的，我们就可以用麻杏石甘汤加上地龙、前胡、制巴叶、遮贝母、桔梗等来清热化痰、降肺气。外感咳嗽的第3个症型是风燥犯肺。风燥犯肺呢，在秋季的时候多发，但是北京的冬天因为暖气非常热，在冬天的时候这个症型也是容易见到的。它的主症是干咳，连声的作咳，没有痰，或者是痰少而黏，不容易咳出，肩腱、喉痒，唇鼻干燥，咳厉害的会出现胸痛，或者是痰中带有血丝，口干、咽干、耳痛，或者是出现鼻塞、头痛微微的恶寒、身热。他的舌头往往是舌质红干而少津，苔薄黄，脉是一个浮硕的脉。这样的症候在临床上采用的治法是疏风散热、润肺止咳。我们要用到的方子就是俞家言所创立的桑杏汤的加减。在桑杏汤中用到桑叶、杏仁、遮贝母、栀子南沙参，另外呢还要加上黄芩、麦冬、牛蒡子、桔梗、甘草等。桑杏汤这张方子主要适用于温燥伤肺的咳嗽。如果是肺络受损、痰中加血的，可以加上芦根、白茅根、侧柏叶等。如果是温燥咳嗽的重症，在临床上出现咳喘无痰，或者是咳吐白色泡沫，质轻而黏，难于咳出的，咽干口燥，面颊红赤，口渴思饮，舌质红，舌苔少，脉细数的，这个时候大家一看它的燥伤的就非常的厉害，就需要用到清肺润燥的更加好的方子是哪一个呢？清燥救肺汤的加减。这张方子源于豫昌俞家言的医门法律。当代的名医胤会和胤老将其作为抓主症的一个名方。胤老所组的这个方子，桑叶用到10克，桑白皮15克，杏仁10克，麦冬12克，阿胶珠10克，制巴叶10克，沙参15，黑芝麻10克，生石膏30，这个生石膏需要先煎，石斛10克。选方的关键点在于咳喘少痰，咳吐白沫，其白沫中间不带有痰块，胶黏难出，白沫之泡小于粟粒，轻如飞絮，结如棉团，难以咳出，同时伴有口燥咽干。临床上，凡是急慢性支气管炎等多种肺系疾病，用这个方子往往能够取得很好的疗效。我们知道，在秋季的时候还会见到这样的病人，干咳少痰或者是无痰，咽干鼻燥，同时出现了恶寒发热、头痛无汗，大家一看就知道这个叫凉燥伤肺，往往发生在深秋的时节。这样的病人，他的舌象往往舌苔薄白而干，脉是一个浮的脉。治法呢，采用疏风散寒、润肺止咳。用哪张方子呢？我们经常用杏苏散。杏苏散出自吴鞠通的《温病调变》，原为治疗凉燥伤肺的名方，临床也用这张方子加减治疗风寒咳嗽，也能够取得比较好的疗效。上面就是我们一起学习的外感咳嗽常见的症型。